便只有我跟我的意中人能拔得出。你的良心告诉我，你最爱的不是我，而是另外一个女人。有一天，当你发觉你爱上一个你讨厌的人，这段感情才是最要命的。我知道有一天他会在一个万众瞩目的情况下出现。天哥，我若不露面，你最爱的不是我，可是我猜不着这结局。曾经有一份真诚的爱情放在我面前，我没有珍惜。